各位前贤晚安。那因为我们今天负责导读的前贤还没上线，我们再等1分钟。好，那后学就开始导读。那各位前贤有听到后学的声音吗？有。好，那后学就开始今天的导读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诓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沉静未曾磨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诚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截根源佛所应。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诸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卓越真年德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鼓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口称贫，
时事生平道不平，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藏无价珍，无价珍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令。三生四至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慈忍力？宗义通，说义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，失却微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劫曾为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曾吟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僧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箭射虚空。势力尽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谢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见无碍，阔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豁达空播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额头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灭功德，莫不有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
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但非空吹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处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不可赞，体若虚空物崖暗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指摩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无拥塞，有人问我解何宗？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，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诓惑。见法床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曹溪士。第一家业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0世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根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僧尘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一不觉直须真。不是三僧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姓邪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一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解。指为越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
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宿债。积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挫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从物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银沙，玻璃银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四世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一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愁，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哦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浑圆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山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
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林君瑞。姓氏江美纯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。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草普渡，无灾无难。祈求三草普渡，无灾无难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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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。